大家好，本期我们分享的是三国时期东三郡的高光时刻。东三郡也就是上庸、房陵和西陵三郡，大致处在今天的鄂西北和陕西东南部地区，四面全部是山，包括秦岭、大巴山、武当山和巫山。在古代的技术条件下，这个地区主要的对外联系通道基本上是汉水河谷，往西北是汉中，往东南是襄樊，往南稍微偏西的方向就是今天的宜昌，往西南是三峡，长江对面则是武陵山区。三郡自西往东依次排开，分别是西陵、上庸和房陵。西陵在最西面，房陵在最东面，上庸居中。东三郡这个概念是田余庆先生先提出来的，之前多数统称为上庸，尤其是在三国演义中，上庸被当作三郡的核心，但其实并不是这样。三郡的核心在当时实际上是房陵，因为之前三郡地区的人口并不多，以当地土著少数民族为主，到东汉时期才不断迁移人口进入，人口有所增加，迁入的汉人基本上主要集中房陵。而西陵的汉人也比上庸多，上庸反而是以当地人为主的。在东汉时期，上庸、房陵和西陵都不是郡，而是汉中郡下属的县。汉中郡在当时行政管理上属于益州刺史部，也就是属于益州管辖。汉末大乱，刘焉割据益州，派张鲁攻占汉中，结果张鲁却占据了汉中，和刘焉、刘璋父子对峙。大致是在这个时期，荆州的刘表派兵从襄阳出发，占领了这个地区。刘表死后，刘琮投降曹操，这个地区才归属曹操。曹操一方也设置了荆州刺史，驻地在宛城，东三郡就划归荆州管辖。赤壁之战后，曹操败退回北方，但襄阳和樊城仍然由曹操占领。刘备之后则占领了江陵、公安等地，又逐步占领了长沙、武陵、贵阳和零陵四个郡，以及联系荆州和益州的宜都、秭归、诬陷等地。原属荆州的江夏等地则被孙权占领，所以在赤壁之战后形成了曹、孙、刘三足鼎立的格局。而三方势力直接正面接触的就是在荆州，荆州也处于被三方分别占领的态势。刘备入川时，关羽留守荆州、宜都，因为是荆州和益州的联系通道，也就是刘备入川军队的后路，所以一开始由张飞负责镇守。后来刘备在四川作战不利，抽调张飞入川，改由刚投降刘备不久的孟达接替张飞担任宜都太守。这样刘备一方在荆州地区的格局就是关羽坐镇江北的江陵，与曹操一方对峙，作为大后方的公安则由糜芳等人镇守，孟达负责保证荆州和益州之间的联系通道，也就是三峡航道。汉中之战结束后，关羽即开始大举北伐，进攻曹操一方的大将曹仁负责镇守的襄阳和樊城。关羽一开始进兵的时候比较顺利，曹军退守汉水以北的樊城，襄阳处于被关羽围攻的态势，樊城也被关羽围攻，并全歼了来援樊城的禁军。在关羽北伐形势一片大好的背景下，孟达也奉命从宜都出兵北上，翻山越岭进攻东三郡地区。孟达的军队只有四千人，主要是进攻房陵，击斩了曹操一方的上庸守将蒯祺。很明显，蒯祺出自荆州豪强蒯氏，当初奉刘表之命进攻东三郡，之后又投降了曹操，留守当地。孟达攻占东三郡之所以比较顺利，是因为三郡在军事上依赖襄阳的支援，而襄樊地区正在被关羽围攻，自顾不暇，曹操一方无法有效支援，所以孟达进攻东三郡的时候主要是进攻房陵，只要攻占房陵，三郡与曹操一方的联系就被切断了。此时三郡上游的汉州也已被刘备攻占，与曹操占领的荆州地区的主要联系通道又被孟达攻占，襄阳又在被围攻，西陵和上庸就完全处于被刘备一方包围的态势之下了，只能投降。所以相比关羽北伐来说，孟达进攻东三郡是非常顺利的。刘备集团此时的布局是，汉中之战结束后，刘备和张飞、诸葛亮等主要文武官员退回成都，魏延留下镇守汉中，襄樊又是旦夕可下的态势。于是在孟达攻占东三郡之后，刘备又派当时在汉中的刘封到东三郡去协助孟达镇守东三郡。刘封当时在刘备集团中的身份是副军将军，又曾经被刘备养以为嗣，在刘禅出生后，刘封身份比较尴尬，于是刘备派他去镇守东三郡，实际上是要把东三郡当作一个独立的地区，刘封为负责人。在关羽北伐之前，汉中之战后，刘备与曹操的分界线大致是三峡东北方向的崇山峻岭。而在孟达占领东三郡之后，关羽如果又能攻占襄樊，那么就可以把双方之前的战线向前推进一大步，形成从汉中的南郑到三郡再到襄樊这样一条战线，把整个三郡地区完全纳入自己的有效控制范围。但在关键时刻，孙权与曹操突然结盟偷袭荆州，导致关羽全军覆没，孟达又因为被刘封夺权而不满，从而投降曹操。原本投降了孟达的申仪、申丹也转而投降曹魏，刘封无力挽救危局，只能先逃回汉中，再从汉中逃回成都，后被刘备所杀，东三郡得而复失，刘备又失去了荆州的地盘，
东征失败后，蜀汉和东吴只能以三峡为界，这样东三郡又重新回到了被曹魏的荆州控制的局面。东三郡并不算战略要地，在三国时期唯一一次成为争夺焦点，也就是在关羽北伐时期，这就是因为襄阳的归属直接决定东三郡的归属。如果曹魏能够守住襄樊，东三郡就算投降刘备也没有什么意义。如果关羽能够攻破樊城，占领襄樊地区，东三郡也就会自然而然地归属刘备一方。而在东吴夺占荆州之后，曹刘双方在荆州地区的对峙格局下，东三郡相对而言是比较安定的，因为东吴从未进攻到襄樊一线，自然无法威胁东三郡，东三郡也就沉寂了。